在台中正兴路边有一铁皮屋，卖的是韭菜盒子、猪肉馅饼、牛肉馅饼。店家的面皮都是现场自己擀制而成，所有食材现包现做，所以吃到的都是新鲜，能够完全保留住食物的美味。韭菜盒一咬下去，外皮酥脆到不行，里面的内馅有满满的冬粉、韭菜和豆干，充满韭菜的香气以及大量冬粉，两者的结合很搭配，口感有层次，让人一口接一口，就算放凉了依旧好吃。牛肉馅饼圆圆一颗，外形很可爱，刚炸好的馅饼外皮很酥脆，咬的时候要注意，很烫口，里面馅料很多，牛肉口感很扎实，加点葱段来提味，不会太油腻，十分好吃。